最近 KPL 预选赛的揭幕战终于在 AG 超玩会和 WFB 两支降级队伍中揭开了。虽然春季赛上 AG 超玩会一波连败让很多人失望，但昨天的现场甚至是弹幕上都是为 AG 超玩会加油鼓励的声音。然而揭幕战的结果让粉丝心碎， WFB 零封了 AG 超玩会，拿下了揭幕战胜利。第一局小飞率先拿到了 VV 拿手英雄花木兰， VV 选了一手刘邦。前十分钟的比赛双方虽然有冲突甚至互换了外卡，但总体来说打得还是比较平稳的。比赛的转折点是在第12分钟， AG 开龙不料被 WFD 的张飞利用惩戒拿下了小龙，随后 WFD 立马打出了一波零换三的优势，结束掉第一局比赛。第二局比赛 WFD 开始打得就很凶，入侵 AG 野欧成功拿下一血，6分钟 AG 下路外塔被破，8分钟花木兰被 WFD 集火，整个第二局比赛 WFD 都是压着 AG 超玩会打，没有给他们任何的机会。两场比赛看下来， AG 表现最让人满意的就是心中单连了，不仅打出了最高伤害，更能和兰溪之间形成默契配合。此外之前被禁赛的小飞也打得凶狠和自信，即便面对 WFD 三人也不虚，还能全身而退。如果不是 WFD 采取群殴战术，小飞的花木兰基本可以 carry 全场。 VV 不适合玩刘邦这类偏辅助的肉坦英雄，第一比赛当中 VV 几乎没什么存在感，这场比赛最让人失望的可能就是梦泪了。两场比赛梦泪都选的马可波罗，但整场比赛中梦泪不仅被多次单抓，更是出现了走位失误这种低级错误。说实话，以梦泪的个人能力，在这种比赛中出现低级失误还真是不常见的。输了揭幕战其实不要紧，拿 RNG 来讲，洲际赛揭幕战也输了，不过 RNG 后面比赛打得顺风顺水，希望 AG 超玩会能够及时调整心态，必要的时候适当进行一些首发人员的调整，毕竟预选赛刚开始，还有机会冲击 KPL 的。